身体的第一道防线，就跟守护城池的城墙一样重要，不仅可以抵御外来病邪的入侵，还能守住正气，使其不对外流失。对我们的身体而言，肺脏就是这第一道防线。中医认为，肺主皮毛，开窍于鼻，咽喉呢又为肺的门户，可以说是和外界直接连通。所以外来邪气入侵身体，首先侵袭的就是肺脏。但是肺叶娇嫩，不耐寒热，所以也是最容易被外邪所伤的脏器。最常见的症状，比如说咳嗽、打喷嚏、流鼻涕，都是肺在被外邪侵袭之后自发做出的排病反应。那如果肺气不足，不足以将邪气排出，邪气滞留在体内，时间一长还会引发气管炎、肺结节等疾病。那既然肺脏如此重要，我们该怎么才能保护好它呢？这个问题早在1000年前，有药王之称的孙思邈就已经给出了答案。他只用4味药便创下了一副药方，名为胃镜汤，直到现在都被广泛应用于各种肺部疾病。这个方子里的4味药分别是胃镜、薏仁、桃仁以及冬瓜子。胃镜其实就是芦苇的茎，胃镜中空，专于利窍，善治肺痈。所以孙思邈利用胃镜的这一特点，清肺排痰、通窍止咳，还能顺便将体内的热毒通过小便排出体外。然后是薏仁，这味药最大的功效便是祛湿健脾，脾为肺之母，只有脾胃健运，才能充养肺脏，所以薏仁在这里也有培土生金的作用。而桃仁呢，则是擅长活血化瘀，并且药性平和，不会伤及阴血，用来打通肺经壅滞的气血。最后便是冬瓜子，冬瓜子既能润肺化痰，又能补益脾胃，配合胃镜和薏仁来宣肺补脾，诸药合用，宣肺化痰的同时呢，还能打通壅滞的气血，增强脾胃的运化功能。对于外邪犯肺导致的诸多症状，比如说咳嗽、气管炎、肺结节等等，都可以作为参考。不过贾医生在这里也要提醒大家，中医讲究辨证论治，每个人的情况都不一样，所以我在这里就不分享每味药的具体用量。如有需要，建议在专业医生的指导下参考使用。我们下期再见。